吃肉。苦归苦，累归累，生活还得填饱胃。昨天跑了2个地方也没有买到大的，今天这个还挺大。这是多少钱一斤呢？24块9毛9。好，谢谢啊。忙了一天了，有点累。等一下，昨天跑了2个商场啊，都没有买到海螺。今天我又去附近一个万达，终于买了大点的海螺，有点饿了，吃个海螺先垫垫点儿。哎呀，今天不好玩了，辣根儿放多了，喝一口对冲一下，就好多了。吃点我自己切的拌的黄瓜丝，放点酱拌一拌。这就是北方的黄瓜凉菜，在我们老家都是吃大碴子，常吃这个菜，因为放酱它比较咸嘛。普普通通的一个菜，爽脆。这个有这个意思，醋，放点白糖，放点海鲜酱油，放点味素，放点盐也可以，但我的口味就是放大酱。尝一口，吃一口我自己煎的苦瓜煎蛋，今天没煎好，煎碎了，有点苦。来个火腿，平时我很少吃这个外边做的火腿，味道还可以吧。昨天剩点藕片，这一个人也吃不了，总是吃2天。放冰箱里还怕坏了，对，就整口。吃一口苏子叶，今天去市场1块钱一堆儿，便宜。苏子叶还是放点酱吧。这是我今天应粉丝要求，粉丝说要看看我吃面条，打点卤。今天就使这卤吃苏子叶。以前的苏子叶都是果肉，那今天我换个吃法。酱汤烫我裤子，这明天就得洗裤子。这没想到这苏子叶放点那个卤里吃，还真挺好吃，可以试试。有些事情就可以创新嘛，只有创新才有新的发现。哎，再好。今天就主吃这个海螺吧，想吃好几天了，还得蘸点这个灵魂蘸料。昨天在评论区有的小伙伴问我，说知己是什么？知己就像这辣根儿啊，热辣滚烫；朋友就像这个海螺，嚼起来有嚼劲。人生啊，就像一列旅行的列车，有的人到站下车了，有的人到站上车了。一定要珍惜年轻的时光，抓紧奋斗，吃好喝好，保护好自己的身体，别让情绪压制自己。来，再喝一口，再来一海螺。七窍生烟的，爽，掉眼泪了，又忘了我的小乌拉了。每次喝点白酒，我都愿意吃它，还剩一个。平时喝酒的时候我都不吃碳水的，因为酒的热量就很大的。今天例外，那2个小伙伴要吃面条的，来说说给你们展示一下，这是我特意为这个面条我打的卤，这么搅拌一下，辣椒肉丝卤，有嚼劲。今天我和面特意放了盐，让它硬一点。中午吃生苹果，再咬2口吧。
本来今天想吃个桃了，不能吃了，吃不进去了，吃饱，喝好，都洗睡吧，明天见。